行了，这个危险了，太危险了，基本上连续的重拳雷了，这个不行，20多次的重拳，手拿起来已经没有机会了。眼前这个正在暴打中国小伙的家伙，就是连邱建良都不敢惹的荷兰拳王克劳斯。此人来华9年，击败过上百名中国选手，曾经更是一夜之间连续秒杀3名中国小将，从此一夜成名，成为了家喻户晓的拳坛魔王。就连日本拳王磨沙斗和泰国天王波球都曾是他的手下败将。他也曾毫不避讳地在媒体面前嚣张放话，称中国人只配吃他的拳头，当他的沙包，永远别想战胜他。然而有这么一位中国小将，他偏偏不信邪，不仅向克劳斯发起了挑战，更是当众表示不打死绝对不罢休。他就是中国军人拳王周志鹏。好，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欢迎收看本场比赛，这场非常精彩的中荷对局，中国大战荷兰。好，我们看比赛开始了。红色拳套的红方选手代表我们中国红，他就是军人拳王周志鹏。本场比赛，周志鹏观众朋友们也是死战不休。他表示今天不打废这个克劳斯不打死这个克劳斯绝不会善罢甘休。看来今天周志鹏呢是抱着必死的决心来的啊。好，再来看一下蓝方选手，他就是荷兰的不败拳王克劳斯。那么赛前想必介绍的也很清楚了就不多说了。那么他是9年来中国9年，打了上百场比赛没输过。是关于这克劳斯他这个我们真的没有必要再去口水去介绍他过去的辉煌经历，因为在拳迷和歌迷眼中，他就是曾经神一般的存在。他名校一长串。双方的身形已经很明显了，周志鹏要比这个克劳斯这明显要小了一大圈这不是小一点点。这个年龄可以说是相仿。所以说对于周志鹏来讲呢，本场比赛我们也是跨级别跨量级挑战对手。那么在这个时候，克劳斯作为初代的两个人都是当打之年，周志鹏33，对方的话是34这都是男子选手当中的这最巅峰的一个时期了。不是一个搏击时代，克劳斯应该成名更早得多得多，没错。我们刚才看到这个周志鹏以及重击打中了这个克劳斯，其实双方这个风格还是很相近的因为周志鹏曾经是这个拳击冠军拿到过世界军人拳击会的。对战克劳斯最主要的就是节奏。那么之前很多中国选手输给了克劳斯很简单他们的节奏感呢都被克劳斯带跑偏了。是10月份击败了一场最近击败了一个有过48场职业经历的。那这场比赛我们看周志鹏呢，他这个意志坚定有自己的一套独特的打法也是非常强的。所以双方又进入了王老师说的这种中近距离的高手对决。一般这高水平的都是打中近距离，因为在这个距离，如果自己把握的好的话，是非常容易对对方进行重击的。对。而且目前来看，周志鹏的防守做得也不错，没有给到克劳斯呢任何一个机会。但是当然，周志鹏今天的这个进攻攻势上打得也不错。相较于之前的这个和克劳斯交过手的中国选手来讲呢，这已经是目前打得最好的一个了。比赛，我们都知道克劳斯曾经在我们的2013年曾经1挑3，就是用这种斜上勾拳的击法，而且那一场比赛就是周志鹏不过小心。这一家应该是有挂到当，周志鹏当兵已经是有6年的年头了所以说呢是个老兵。那么在本场比赛之前也打过一些很多高手比如说韩国巨人崔洪曼，我们也打过。好，我们有观众朋友们，比赛第一回合结束，打得非常精彩。周志鹏攻守兼备，让这个荷兰的拳王克劳斯是完全找不到任何办法这个打也不是不打也不是。好，接下来看一下双方比赛第2回合的精彩表现，精彩对局，看一下周志鹏能否在第2个回合 KO 对手。好像每次备战的时候，他都把这个训练安在老家山里面。我们知道这个周志鹏也是一个湘西的，现在说在湘西报，湘西的苗寨里的一个青年，非常有霸气的一个拳王。这场比赛相对于前面的比赛好像没那么激烈，但是好，我们看一下比赛来到了第2回合，看一下红方选手红色拳套周志鹏，蓝色拳套克劳斯。对方是一个有着对华极其丰富经验的选手，来华9年打了上百场比赛。那么用他的话来说呢，说打我们中国人就像打沙包一样，绝对不可能打得赢他。所以说本场比赛我们的
军人拳王周志鹏就忍不了了啊！你凭什么说我们中国人不行？这场比赛周志鹏还是第2回合，我们看攻守兼备啊，有进有退的一个打法。而且在拼拳的时候，我们看周志鹏啊也完全不虚对方，这一点很重要。之前有很多中国选手和克劳斯拼拳啊，的确拼不过啊，因为对方的打击密度很快，而且立体式的打击啊，他不只是打你上面啊，他上下左右啊，前后都打。就是在这个第2回合开始进入自己这种立体性打击。对，第1回合更多时候是试探，心里有底的这种有经验的老选手，通常都会对如果没交过手的选手都会在第1回合进行试探啊，有掌握。我在这个赛前呢，就是见到周志鹏，我问他现在状态，周志鹏现在身体啊就像有炸弹在里边存着一样。他说我现在就尽量在静起来，让自己把所有的这个力量都放在这个擂台上。还是今天一直的努力确实也不错。刚才这克劳斯这个击打的部位有点不准，打到这后脑，加上提手。好，那据说这场比赛武僧一龙啊正坐在台下，观众朋友们，正在观看本场比赛啊，可能是想学点东西。当时呢，这个武僧一龙啊，很多人呼吁他去挑战这个克劳斯，他一直想办法这个避战啊，不打啊，要不说自己身体不好啊，要不说自己的这个想打别人啊。总而言之啊，一直以来就没有打过克劳斯。两人对攻的时候，他那个上勾拳啊，对周志鹏腹部打应该还是很重的。刚才那两下，可以说双方，特别是周志鹏啊，在腿法上其实不对克劳斯造成特别大的伤害，或者对克劳斯没有那么大的压力。因为原来是前运动员出身，漂亮，互相控制。克劳斯这几个面对周志鹏这个有节奏的左右打击的摇闪也是非常不错，漂亮，非常的有自信。这种出色的拳击素质啊，真是让我们感觉现在的中国选手已经上了很高一个档次了。是的呀，对战天王级的人物克劳斯啊，以前是不敢想象的能打出这种局面。那王老师，您觉得现在我们中国选手为什么突然这么快的能提高一个这么高的档次？我觉得还是一个这种赛事的平台，提供了一个这样赛事的平台，一个经验啊，包括一个氛围啊，包括我们现在的训练条件，包括引进的一些国外的一些训练技术啊，种种原因，包括现在呢，主要是一个运动员的态度上啊，心得上有一个非常大的提高。还有一个就是对自由搏击的理解，我觉得更深了。现在慢慢的，由于我们这个 WF 的这个平台的产生啊，也让更多的观众或者更多的选手走进了这个自由搏击的这种训练和比赛当中。是的，我们看双方的拳法是有特点的，克劳斯只要上面打不住，马上进肋；而周志鹏只要外侧打不着，马上进入直线的上勾。两位选手这个变化都非常的多啊，变化非常的快，掌握能力也非常强。对，我觉得周志鹏不应该这样跟这个克劳斯拼，这是克劳斯的阵地，克劳斯的领域。克劳斯他就擅长于这种面对面正向的这种进攻。没错。他这个克劳斯左右侧滑没有，这时候我觉得周志鹏其实可以往外走一走，左右晃一晃。我们可以说，去年克劳斯输给伊萨，就是因为伊萨的这种连打带闪的这种风格，让克劳斯抓不住，所以才让克劳斯没有了力量。如果要好，观众朋友，比赛来到第3个回合了。那么前2个回合，周志鹏呢都是拿到了优势，小优势，但是也不错了。要知道，在此之前啊，中国选手挑战这个克劳斯啊，不是被 KO 啊，也基本上就是被打残。好的，对方冲过来的一瞬间啊，周志鹏很聪明，立马进行搂抱来缓解战力上啊对方进攻给到我们的压力。不仅有战术啊，还有它的特点。好，你看这个防守也是很紧密啊。而且周志鹏呢当兵出身，所以说体能这一块绝对是不输对手的。他的技术还更多一些第3局因为很关键了，所以说两个人都想抢这种点，反而两个人移动少了，都想去来打这种阵地对攻，阵地对攻的。但我感觉阵地对攻好像克劳斯越来越有点抓住感觉的这种样子。但是克劳斯的体能上出现问题，一定的消耗。况且今天他的这个速度啊，我觉得也比以往稍微慢了很多。我觉得志鹏啊，确实在这地方训练确实有取得很大的效果，准备啊特别充分。现在体内的这个炸药已经开始狂轰滥炸的宣泄出来了。是的，没错。而且我们知道周志鹏他是一名意志品质非常顽强，而且抗击打能力相当出色的选手。到迄今为止没有被击倒在这个搏击擂台上，没有这种场面啊，没被 KO 过。
双方都是这种擅长坦克推进的这种选手，所以这场比赛让我们看的啊，这感觉是满天飞的都是刀的感觉啊，应该都是炮弹吧？这个是全炮太正了，双方全是正拳开路。好，我们看比赛第3回合还有最后的1分钟时间，周志鹏也不开始防守了，殊死一搏。这时候把克劳斯压在笼边，做了一个困兽斗啊，关门打狗。这是克劳斯很熟悉的招式，但是今天呢被周志鹏啊这个学了过来。擂台上的这个常客，老朋友了。这次他的短裤上出现了我们中国国旗，我们也觉得克劳斯可能体会到我们观众的这种热情。双方在这个最后这一回合已经可以完全宣泄出来了。这个时候双方体能都下降，这个时候就是完全凭这种意志在撑，在撑。那王老师，您看现在这个谁比较有优势？我完全看不出来。我觉得双方，我更希望他们有加持。我觉得在这个切合于3场的综合来说，3局的综合来说，我觉得志鹏今天发挥的不错。对，然后况且在得点上，在这种场上的那个啊，进攻的赛结束了啊！但是我觉得周志鹏已经完全提升到了另一个档次的选手。没错，真是太精彩了，这个太棒！我觉得是我。好，观众朋友们，在比赛的最后一刻，双方是玩了命的拼拳啊，都想在最后一刻KO 对手，或者说呢拿到更高的分数优势。好，本场比赛3个回合结束，那么周志鹏和对方啊这个荷兰天王克劳斯血战了整整3个回合，打的的确是荡气回肠，非常的精彩。这场比赛我个人感觉周志鹏的分数会更高啊，因为我们的这个打击很精准，而且防守做的也不错。但是还是要看一下最终裁判的判罚。Three has it 29-28. For your winner in the red corner, 好，没有错，恭喜周志鹏，恭喜军人拳王。可以直接结束了。他是连张志磊都不敢惹的中国拳坛泰山，身高2.13米的他就像一座人形大山，身形甚至要比韩国巨人崔洪万和中国炸弹张志磊还要更胜一筹。别看那5大3粗，却精通太极、散打、跆拳道等一系列格斗术。在拳击擂台上的他，更是凭借一双铁拳大杀四方，任何对手在他的面前都显得无比的渺小，通通被他打到哭爹喊娘。他就是人送外号泰山的中国巨人拳王董建军。好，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中国巨人拳王董建军横扫国际擂台的珍贵影像。往往看比赛已经开始，白色拳套的中国巨人董建军大战黑色拳套的伊朗拳王，身高1.94米的阿卡巴尔。我们看对方的话，身高也不矮啊，1.94米，但是和董建军比起来，这个差距还是非常的明显。卡里米上来呢，试图采取闪电战，想打中国的泰山一个措手不及，但泰山真的是身高体壮啊，所以他面对对方那种局部战场的进攻，应该说还是有足够的抵御力的。卡里米自己速度太快，都丢失了重心。泰山刚开始抓住了机会，利用对方出拳之后紧跟着一次反击，单拳就将对手撂在地上，对手摇摇晃晃。裁判员再给他读，他示意还可以继续比赛。这样我们场裁判旁刀给这个伊朗泰山加点，但是我估计已经站不住了。这个比赛可以直接结束了。好，没有错，观众朋友们，第一场比赛非常的痛快。那么这个伊朗拳王打算采取个闪电战，但是没有想到在董建军的面前啊，他就是一个笑话，他就是个玩笑。我们会想到会打得简单，但是没有想到会这么简单。我们看这一拳，哇，我感觉对方的脖子都被打断了，真的被打断了。好，我们看一下第二场比赛，董建军2.13米大战1.90米啊，这是一场非常精彩的中美大战。好，与之前的比赛不同的是，这是一场自由搏击的规则。董建军啊，我们3前也说过了，他精通散打，自由搏击、跆拳道，所以说拳腿功夫呢都很厉害。
好，本场比赛我们看一下黑色拳套啊，白色裤衩。哦，要小心，这个家伙来了个舍身踢。他就是来自于美国的特种兵啊，米歇尔。那么赛前这个米歇尔就表示说呀，说中国人无论长得多高啊，就算是3米高，也是东亚病夫，也是不抗打的软骨头病秧子。他表示今天要踢断董建军的双腿。所以说他选择了最核心的规则，但是他没有想到啊，董建军的腿法也很厉害啊，我们会散打。这是一场恶战的。好的，推开的做，不要给他对拼，对，拉开距离。好的。泰山这边刚才是高边做出来了啊，来护手就可以。这几个地边啊，应该说还是相当有危险。对，自己对自己这个训练呢，相对说比较自信。好的，刚才这腿打得非常有力量。又是一下，后手跟上。好的。很多观众朋友可能不清楚，董建军在打拳击赛之前啊，实际上他是一个篮球运动员啊，打篮球的。和姚明呢以前还是队友，但是后来他发现有非常多的老外来中国踢馆，所以说他从这个篮球啊转战到了拳击。而且董建军的出现也是让这帮经常认为我们中国人瘦小的老外啊也是傻了眼。董建军对于老外来讲呢，我们就是最高的山，最长的河，是一座无法逾越的泰山。拳上啊，这个迎击和反击，再给一拳，再来一拳。这读秒，对，读秒。大的这种压迫之下呀，还是跑快了，跑扭伤了。看看是场上看能不能够顺应，能不能坚持。这幅度太大了，这个土耳其伊布拉辛，对，这会才能寻找到更有力的战机。好的，这个首场秀，看来泰山真打的这样就不错了。对，再跟一拳。我们看不行了，哈哈！观众朋友们，这个美国特种兵米歇尔不行了，他被董建军踢折了一条狗腿。那么赛前他狂言说要踢废我们，但是没有想到啊，自己先要报废了。拉挺快啊！你看，意识到了自己在场上还是占据了一定的优势。对，现在如果是痛失这种优势的控制呢，那么对他来讲也会下去非常惋惜的。对啊，对。再压迫，再来一个小高潮，马上时间快到了。这腿受伤还是被击倒呢？因为现在在这个猛攻之下呀，必有所失，也必有所得。好，观众朋友们，这场中美对局赛前对方扬言是要踢折我们的腿啊，结果呢偷鸡不成18米。赛前牛皮吹的有多狠，那么现在的他就有多狼狈啊，有多么的惨。而且有一点我们没有想到啊，董建军这么高的身材，他的腿法会这么凌厉，这么厉害啊，这绝对是我们想象不到的。好，接下来的这场比赛呢，依旧是由董建军大战一个美国选手，而对手可比上一个要厉害太多了啊，因为他是美国的总统保镖艾利克斯。好，我们比赛开始了，红方选手黑色裤衩，这个家伙就是美国的总统保镖啊，艾利克斯。而蓝方选手红色裤衩便是董建军。这场比赛也是在上一场董建军获胜之后啊，美国官方赶紧安排了第2场，很想报仇，很想把这个面子找回来。而这个艾利克斯也吹牛，会说这个会像用拖鞋拍蟑螂一样啊，打倒董建军。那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他究竟有没有这个本领。很明显了，这场比赛对方的艾利克斯啊，身高依旧是不如董建军。没办法了，据说美国官方当时是找遍了整个美国职业拳坛啊，硬是没有找到一个啊能和董建军相媲美的这个身高的选手。没办法，的确是很难。You could tell Rodman didn't like the way that one felt. Ran his way in and smothered. Tyshawn starting to establish that jab, which for a guy his height, obviously... It's like a power punch. Yeah, it will become like a power punch, and also it'll establish some kind of rhythm. 哇，不会吧？
观众朋友们，比赛开始还不到一个回合的时间，不会这么快就要 KO 吧？我们看对方艾利克斯并没有选择投降，还想打，但是董建军给不给你这个机会，我们就要看接下来的比赛了。好漂亮！哎呦，前后差了几十秒，裁判也是毫不犹豫，又送给对方一次读秒。On a 5-fight losing streak, he's been stopped in 4 of those fights. But he just loves to fight. Former MMA guy. Just wants to fight, he said. As these guys go toe-to-toe here. After picking up in the second round. He's trying. You got to give Rosman some credit for the effort. Rosman is a former bodybuilder. And there's another jab. 没有错，这是本场比赛的第3次击得好。我的天哪！这个艾利克斯，美国的总统保镖已经被击倒3次了，但是我们看他还是一脸不服的样子应该还能打。Here in the second round, almost at the head. Tyshawn up. Let's see if Tyshawn can work off the back foot. And finally, Rosman lands a shot. Yeah, he lands a left hand. The thing about Rosman, he's sucking wind and throwing all these haymakers is only going to make him more tired. See what happens if Tyshawn does land. There's a right hand as you just called it, Paulie, and drops him. Right on the top. 没有错，观众朋友们，本场比赛结束了。短短不到两个回合的时间，董建军连续6次击倒了这个美国的总统保镖艾利克斯，完成了本场比赛的胜利这是董建军晋级美国拳坛获胜的第2场比赛。这也是董建军的成名之战要知道这击败的可是总统级别的保镖。非常的轻松。然而接下来的这场对局绝对称得上是世纪大战，中国巨人董建军一路高歌，直接杀入到了美国纽约。但是没有想到，美国官方却派出来了杀手锏，他是连拳王泰森都不敢惹的美国野兽鲍勃萨普。我们看这个家伙，我感觉他长得甚至是不太像人类，像个大猩猩一样。本场比赛就是人猿和泰山的一场比赛让我们来看一下2个人的精彩对局。本场比赛，我的天哪！不到2分钟的时间，这个野兽鲍勃萨普不行了，看他呲牙咧嘴，应该是起不来了。本场比赛让我们恭喜董建军这场比赛也是打得非常之快把这个美国拳坛的杀手锏王牌选手轻松拿下。这场比赛由于是一场这个自由搏击规则，所以说呢我们用到了顶膝所以说终结的很快。然而在接下来的比赛当中，董建军更是凭借一双无可匹敌的铁拳横扫了美国擂台，成为了第一个在拳击擂台上让美国人感到畏惧的中国拳王。好，各位观众朋友们，非常感谢您的收看与支持，那咱们下期视频再见。我会好好努力训练，争取让世界看到中国力量。想跑门儿都没有。时隔6年，巴西女拳王带着18连胜来找张伟丽复仇，结果惨被暴打整整15分钟，险些当场身亡擂台。巴西女拳王艾琳距离上一次被张伟丽击败已经过去整整6年，当年被张伟丽暴打3个回合，险些饮恨西北。颜面扫地的她并没有被打垮，相反她却蛰伏6年，每天起得比鸡早，睡得比狗晚，只为有朝一日能来找张伟丽复仇，更是一口气拿下18连胜，成为无可争议的巴西女拳王。万事俱备的她在媒体面前更是向张伟丽放下了狠话：张伟丽，6年前我输给了你，但是这一次绝对不会了，我会一拳一拳打烂你的脸，让你知道巴西魔女的厉害。
张伟丽面对他的挑衅，在媒体面前也罕见的发表了回应。他非常难打，非常难打，就是打不倒的感觉。所以我这次希望他更顽强一点吧。好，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欢迎收看本场比赛，这一场非常精彩的复仇大战。没有错，中国女拳王张伟丽大战巴西魔女艾琳·塞蒂奥梅耶尔。好，比赛开始了。我们仔细看一下，红方选手一身黑色的战袍，他便是张伟丽。那么蓝方选手啊，穿着个粉色小背心儿，这个都已经快40岁了啊，还装嫩。她就是艾琳。主要是这个外国女人啊，很显老。还没到40岁啊，长得好像是60多岁，这个皮肤很松垮，整个人看起来也非常的老了啊，不像我们中国的美女们啊，60岁了那也是美女。好，看一下，哎，连续顶膝很漂亮。好，张伟丽连拳带腿，好，小心，哎呦，我看差点把对方的这个粉色的小肚兜啊，这个小胸衣啊给踢飞。张伟丽小心一点，如果打飞了啊，这个比赛就不太好看了。好，这一次艾琳学聪明了啊，不再和张伟丽去拼拳，而选择打贴身的缠抱。没6年前，他在站立的拳法上输给了张伟丽，所以说这6年，据说他呢这个起得比鸡早啊，睡得比狗晚，每天啊就练习摔跤和柔术。哦，他的劲儿很大，我们看他把擂台上的这个布啊都给踩变形了。而且这个艾琳的劲儿，哎呦，的确很大呀！哦，他是能把张伟丽给这个举起来。哦，要小心。这个艾琳呢是想把比赛拖入到地面，但是我们看，哎呦，哦呦，呵呵，这个对方全是蛮力，他光是把张伟丽举起来了，但是他不把张伟丽摔下去，这个那这样一来也是白费了力气啊，没有任何作用。对手之间有过一次交锋啊，也是对手了。我们看回到站立之后呢，张伟丽是如鱼得水啊，可以说是可以肆意的去压制对手。这个艾琳也是不敢反击，他的拳腿质量啊非常的低。但是实际上他的硬件不错，他的静态天赋是很好的啊，胳膊和大腿都很长。包括你像他的这个胸前啊，也是比张伟丽多了这个2两肌肉。做一个搭配，对，还有顶膝，哎，很准啊，顶膝顶的。继续。做好控制。顶膝，哎，这顶膝好。哦呦，张伟丽用这个肘尖啊，哦，顶着对方的这个脸，哦呦，很厉害。那张伟丽的肘其实很厉害的啊，肘锋如刀。当年也是把这个日本女拳王藤野辉宪啊打烂了额骨，让韩国的国宝级女拳王啊也是打得当场毁容啊，都是用的肘击。可以用不传统武术寸劲的发力肘法。像刚刚张伟丽那个手法，其实紧贴着对手的面部啊，几乎是空间没有，但是他有了发力。好，我们看进入到地面了，但是我感觉对方啊应该是压制不住张伟丽。前段时间看到一篇文章分析这个格鲁夫金的这个重拳，其实就是就短距发力，短距离发力。好，距离比赛结束还有最后的30秒钟了，这个艾琳还是很执着。张伟丽的这个底盘啊，真的是很稳。张伟丽是练习过一段时间的传统武术啊，据说他每天呢要扎1个多小时的马步，所
所以说底盘还是很稳的。但是我更多的是感觉这个艾琳啊都是蛮力，他只有劲儿，但是没有技巧。你看，这个放不倒张伟丽啊，所有的力气都白扯啊，全部都白用了。好，观众朋友们，比赛第一回合已经结束，精不精彩，好不好看啊？如果你也支持张伟丽，如果你也觉得精彩，对着屏幕咱怼过啊，点上一点。好，第一回合对方的艾琳呢是简单粗暴啊，用了一个贴身的战术来限制张伟丽的重拳和重腿，而效果呢并不是很理想啊，限制倒是限制住了，但是呢他也不进攻啊，所以说整体第一回合看下来的话，张伟丽的有效点数啊分数应该会更高。我们一直在打拳啊，一直在找机会。好，你看，哎呦，他真的是很抗揍哈。好，你看这个后手拳已经打晃了，但是不倒。好，接来看一下双方比赛第二回合的精彩表现，精彩的对局。双方从战力上来说啊，张伟丽绝对是优势啊，因为我们呢有过拳击、泰拳，还有散打的功底。反观对方啊，就显得弱一些了啊。对方主要是抗揍啊，抗打。这么抗揍，我觉得给这个一龙啊，这当媳妇儿正好啊，这两口都抗揍。现在我觉得张伟丽应该或许下次就尝试打站立比赛了。现在张伟丽站立感觉是不错，对，而节奏还是 MMA 的节奏，是整个的在技术上、技术的丰富度上，站立的都漂亮，连续啊、拳腿的组合不错。毕竟赛事的主体规则还是打仗。对，哎，这一下是怎么回事？刚刚那一脚好像扔在膝盖上，这下站不稳。是的，踢在膝关节的这个十字韧带上。好，我们看这一回合，张伟丽在战力上依旧是非常的强势啊，势如破竹。杀，哎呦，由于杀对方内围之后，你看这个砸肘，打的这个艾琳没办法。而反观这个艾琳的，她的技术啊，包括内围打击啊，都很粗糙。而且现在我们看啊，对方的发型啊已经被打散了，和6年前很像啊。好的，拿背，这是个好机会，但是对方太高了，呵呵，有点爬不上去。哎呦，我们看对方的右眼角啊，这个是左眼角啊，已经是打出了口子，流出血了。肘还是打肘，对，肘膝配合呀。这时候有这种特派的距离，哎，砸肘距离了。刚刚这一下看出这种太强的感觉。对，好，对方又来了。啊，这个艾琳估计也很清楚啊，和张伟丽打这种站立上的拳腿功夫啊，那就属于死路一条。哈哈，所以说还是选择打贴身的对局，啊，能拖一会儿是一会儿。而且据张伟丽赛前所说呢，这个艾琳啊非常抗打啊，打不倒。啊，6年前就是这样，张伟丽当时呢和他打满了3个回合。啊，这一次不知道还会不会打满了。僵持时间太长啊，对，没有站立开始，双方都没有太多实际的这种效果。哇，对，漂亮，61级后腰，膝上头，哎。再次抱腿，只能到这种动作呢，才能缓解这个张伟丽这种进攻节奏。对，他也知道在这种正面的对抗上是自己所下风的。对。而且张力防摔不错，第一局到现在张力没有考虑，应该没有过多的考虑去主动进到地面。好，我们看这个角度，张伟丽的话要小心，对方的胸口很难受啊。哦，这个真的是感觉要爆开了啊，真的是要爆开了。好的，连续顶膝打对方的大腿。
最好打对打对方大腿内侧啊，让对方的站不稳。我们看这个艾琳呢，已经是有点摇摇欲坠了，但是这个意志力啊还是很顽强，哈哈，还是不倒。当然，我看他表情就很痛苦了，包括你像发型啊，加上头部的这个伤口啊，我整个看起来很狼狈。像吸上头啊，对，他在尝试从外侧，对，高位的吸法，漂亮。到路边也好，还是正面对抗也好，根本找不到太好的办法。对。双方长时间僵持没有动作，这样裁判把他们分开，回到中间。哎，艾琳对于张伟丽这种战力啊。好，各位观众朋友们，比赛第2回合已经结束了，打的的确是太狠了啊！张伟丽这一次呢，和6年前差不多啊。6年前是怎么揍他的，那么6年后啊，还是怎么揍他。这6年期间啊，对方是拿到了18连胜。哎，什么情况？哦，这个怎么还扇了一个嘴巴子？哦，这个行为我们不提倡啊，这个是家暴倾向。但是有可能她的老公啊，看她这个头脑不是很清晰啊，扇个嘴巴子让她清醒一下。但是我觉得没必要啊，这个行为，在我们看起来的确有点家暴倾向啊，有点暴力倾向了。这2局里面，艾琳来了很多的拳和肘啊。对。好，各位观众朋友们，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双方最后一回合第3回合的精彩表现，精彩的对局。那么前面打了整整是2个回合了啊，张伟丽优势很明显。好漂亮，哎，打得很准啊。对方又来了，这主要是没办法啊，战力上打不过，思路很清晰啊，再次凭借贴身的缠抱来消磨一下时间。艾琳这么做的话，其实进入不到地面，也只能是白白的耗费自己体力，是最多就是平安度过3局，对，最多了。他们2个在第一次碰面的比赛的时候啊，还要更激烈一些。2个人就是纯粹从头打到尾啊，战力。这个如果说双方没有 TKO、KO 或者是降服的话，就这样打到最后显示了。实际上，这个艾丽已经输了。对，2个回合他的劣势是比较明显的。对，就算这个回合他扳回来。好，现场裁判终于出手了，因为看到这个艾琳的打法呢，实在是太过于无赖了，受不了啊！裁判也看不下去了。肘尖儿，好的，肘击，又来这一套，张伟丽转身拿背，哦，这个速度很快。有，哎，站立裸脚，好贵啊！哎，没有变了，这个手没有完全进去，而且现在张伟丽靠着龙边也不太好，对，不好发力。张伟丽这下真快啊！对方的手穿进来了。因为第1局里也有一个相似的动作，但是张伟丽没做成。对。好，我们看这个艾琳还，哦呦，这个还白了裁判一眼，为什么啊？因为现场裁判呢是把他叫起来啊，要打站立了。这个艾琳看起来是气儿不顺啊，有点不服啊，因为来到站立之后啊，他这个定位很准确啊，就是一个沙包。就只有挨揍的份儿。好，我们看张伟丽的每一次进攻啊，很清晰啊，很有劲儿啊，穿透力很强。他防不住，拼又拼不过，防又防不住。漂亮！哎，一拳前手拳，前手刺拳加后手的横肘。艾琳这个脸上开口啊，至少2个口啊。对，围攻一个围心这儿好像要也开了。在站立的方面，真的是有一点点这种打成泰拳的感觉了。是。好去。啊，又是一招。艾琳现在做的这种有点消极啊，对，有点消极。
基本上就是完全就是搂抱了。对，这有点像很少出有效动作。对。其实，在战力上确实是吃了很大的亏。作为职业选手，他好，距离比赛结束还有最后1分钟的时间。我感觉看情况，这个想要 KO 啊，这个难度还是很大的，而对方还是很执着。6年前是被暴打了9分钟啊，因为当时是每一回合啊3分钟，3个回合加一块9分钟啊，这一次不同了，哈哈，被暴打了15分钟。的确是有成长，的确是有长进了。张伟丽很需要这种抗揍的对手啊。张一来的话，首先啊，我们能锻炼自己的实战能力，再一个啊，能多打一会儿啊。对方很抗揍，这场比赛对张伟来讲也是稳赚不赔。啊，顶膝。可以尝试高位了，但其实呢，你说艾琳又能怎么办呢？对，没有太多的办法。他也没有太多的，他确实是拽不了张伟丽。对，所以刚才我们讲的也算是技战术的一种啊。对。但这种肘呢，这种正面的肘啊，其实这种短距离的肘很难打 KO 啊。对，它更多还是划黑口子和打重击。对。你这种肘法打击，转身肘是有可能 KO， 对，腾空起来有大动作的这种肘也有可能打 KO， 这种近距离的，就是开口的，对，包括刚刚张伟丽前手刺拳加后手的横手，甚至距离稍微拉开一点的，是有可能 KO 的。对。最后10秒钟，艾琳也拿到了一个圈精啊，但是应该是已经没。好，观众朋友们，比赛终于结束啊，长达15分钟的一场大战。15分钟，张伟丽暴打了对手，我感觉至少得有14分钟啊，可以说全程在暴打对手。这场比赛时隔6年的复仇大战终于结束了，张伟丽给了对方机会，但是对方啊不太中用啊，的确是不太行。好，看张伟丽的确很兴奋啊，因为这一次呢也是打得很痛快啊，酣畅淋漓。好，最终的判罚来看一下，没有错啊！恭喜张伟丽获得了比赛胜利，毫无悬念，无可争议。那同时也非常感谢屏幕前啊您的收看与支持。好了，咱们下期视频再见。